신경적인 원의 시에이나 제단 접으는 게 하나다 출로 대략 같이 다리어레스 다리 쇼 간다 간다 대화 시에이나 간사소도 감도 못 받다데라 먼저 시에이인데 다 간다지게 대화 시에이나 링링레스 이나 양도는 대화 시에이 가보다 쇼 대화 시도 잠발한 간수 네 냠이 답으로 뭐지 송만나지 대화 가르쇼 그 탐지게 짜와인 송두 다 쇼 간다 간 시에이나 양도는 당분 간도 대화 야고 시고 레스로 Chudela Tewadan Dumbamena and should Shiag Kunon de Ligmari, Kunon de Malin should drop to Gumar, Chumadovina, then drove to Yomaris. Then drove Madoina, then that Kadina Dungan de Jamado, Yungiomaris, the Indung and Tamu Chudriella. Never do Mondu and Tewayan Tamu Chico Res. Did show Kandajic Chevina, that is Chivichuina, Namuchuina, show Kandajic Chevina, that in the Chico Res. That dinner and Hagbordon around the Namu Sanje, big shooting in China, and the Tamu Chul and Jubico Jamdro. And dinner and Hagward the Tigwash and Wichul and Juga Gosimji. Dinner and Hagward the Sanga Dozi Tigwash and Juga Gorem, the Wangulas of Tinjigtoni, the Lamber Machine, Jedanga Lamber, Rodan to the Nanal Tenant, Rogu Res. Then the Dangan to Le Tangboba, Roa Shug called Tangu Shug Dengajigin, and that Tangu Karagurana, Yantag with Teba, and Lendele Yichiba, Taburmaji Songra. Lendele Yichiba, the Yantag with Letamuba Yantag with Tawa in Songra, the Indunazo, Legendary Yichiba. Then a legendary Yichiba, another legendary Yores, Lavatam, the Nanazo Yichi, they were Tangi, then Rigameva. The Led didn't Jungi over the Hako question for this, then Tombo de Orsigwege. Tombo, then you are a national shoot, you call Corbegala, Sanji Jumden, the Tombo subject, but then the Jigsanga showed us over Kayamas and what Tombo, then she should call course, then she should call a song. Gelon to the Gelon ta, Dungan Shiver Chas, Songres, D. Jimson Caras Lavina, Dungan the Caracarian body, Hako Gores, D. Jella Kunjum Pamarchas, the Dungan Jut Pangores, Dungan Shi, and the Dungan Junshi Jut Carian body, Pangores, what I did Dungan Junshi, Dungan Jup Pangores, the Pamarchiva, Lam dancing, that Dungan Payala, Lam get them passing it, Tango. Lamden, the lieutenant, and Jim Covet and Boston took your wrist. The Sanji Jumden Degate, shoot him, she's a drumshit of the Tigan Shad Yuris. The Sanga Shushigin and Doya Shushigin and Mark Shushigin, so the drumshit in Rijigan Roger is, Dembashik Tigan. T. Drumshit and Gates have in the Sanji Shun and Gandong in Shad Guris, the drumshit of the Rijigan Roger is, and another let Hamovina and Rada Yatjazon Yam and Chamber leading in Ianda, Kanakai in Ianda. Lender to the monkey the shark with Tony and Yamne to the Rimsus, Kansas, and Nebel Tin, Tennessee, Chad, your is. Dang around the Tigwa Chamber of Jig in Yamnes in an end, and some ninja Chanjukism to the Teddy. That's all Chiyo Nagi, Chiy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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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nd that is another dry chugging rodan that tap the ocean shed to your Marico, Carson Lamgir and Boston Rodan, the Chadanjik, Tanamadu, and the Dudusian share Calico with what it is. Then you get on the reorder with the Latin that is the Carlavore. Rangarangit zombie, then that's shooting, eh? The bullying digan you get in, Nangwayan and Namo Mayimbe and the Suda Suin and shooting it on Jigit and Suzuki Chunashi. Drop to Yagi, Rewa Yichi Molon, or the Tawashi Yusra. Jai, since I take a city and you can do the jigger, Zungjao, you can do the jangiger, Sishang. Bugwanshi, you just share Naiga Zungjao, share Naiga Sishang. So you two other, Jisu Josini, one chain of Fu her, need the Sishang, one chain of Fu her, need to share, jigger Zungjao, who the girl, Sishang, and Shisha, her sin the jigger, Sishang。比如说，不管是哪一个宗教，
它的首要的条件就是你对这个宗教有一个绝对的这样一个信心，所以这个就是从那些所有的那个什么宗教来讲的话，必须要有一个，不管是你外道还是那些什么那个佛教还是那个基督教，都必须要有一个这样一个清净的这个信心。所以有这样一个清净的信心的基础上，你就是踏入什么样的一些宗教都会有得到一定的这样一个利益，这是一个条件。另外一个，作为一个佛教徒的话，佛教徒的话就是必须要对三宝就是有一定的了解和有一定的那些什么信任，所以这个就是整个佛教徒的这样一个首要的条件，就是这样。但是对于一个，特别是从就是依持这个冈波巴大师的他的那些教导来讲的话，我们佛教徒初学者来讲的话，最正确的那个见解是什么呢？你对于那些因果法有一个，必须有一个那些认识，有一个体会。如果你觉得这个因果不虚方面有一定的理解的话，你对将来修行佛法的这样一个过程当中，你不会遇到任何的那些困扰和不会退失你的信心，因为你已经有足够的这个因果不虚法方面的理解和信任。所以对初学者来讲的话，他就是说初学者的正见就是有因果不虚方面有一定的那些什么信任，才是初学者来讲的话他的一些最正确的一个见地正见，就是这样。所以初学者有必须要有这样一个态度。然后对于我们就是特别修这个大乘佛教徒来讲的话，几天诵过就是说大乘佛法的一切的那些核心和它的那些上基础，就是来自于慈心和悲心。为什么说那个慈心和悲心是大乘佛法的那些什么那个精华呢？因为大乘佛教就是提倡的就是菩提心，所以我们就是缺少这个慈心和悲心，我们就是没办法再培养这个足够的菩提心。所以这个慈心悲心和这个菩提心之间有一个那些不缺少的这样一个离不开的这样一个联系，所以必须大乘的佛教徒有一个这样一个培养慈心和悲心的这样一个基础要。所以有这样一个开始，就是能够将来会我们就是为如母虚空的众生能够产生那些不依不变的这个慈心和悲心，然后就是会有这样一个圆满的菩提心。就是这样。不管是我们就是修那个大乘也好，修那些小乘也好，我们的主要目标就是要去从这个生死轮回里面能够解脱，目标就是这样。但是大乘佛教的更一层的目标就是什么呢？它就是不只是解脱，你就是解脱也就是为了利益众生。所以这样的话，我们就是大乘和佛那个大乘佛教和小乘之间有一个共同的这样一个基本。所以这个共同的基本就是什么事呢？是什么？这也就是佛陀那个刚成佛和转第一次法论的时候，他就是讲那些四圣谛的这样一个法论。所以这个四圣谛法论就是你不管是你就是大乘还是小乘，你是修那个金刚乘的，都必须要有一个这个基础。比如说你就是专修这个密乘的升起和缘起，升起次第和圆满次第的这样一个修行，但是你缺少了这样一个四圣谛的这样一个思想的那些什么基础的话，你所修的这个升起次第和圆满次第也不是那个很完整的。所以作为一个密乘的这个修行人，他为什么要修那些升起次第和缘起次第？这也就是佛陀讲那些讲四圣谛的时候，这佛陀就是刚开始时候就想比丘，首先我们要了解什么是苦，然后你对苦没有一定的那些了解的时候，你没办法产生从就是苦里面解脱的这样一个你没有这样一个解脱的念头的话，你就是不会寻找那个解脱的方法。所以有这样要按照这个四圣谛的次序和那个次序，就是连接我们就是这个升起次第和圆满次第的这样一个修行法门的时候，你这个四圣谛的法门就是直接会
直接会那个叫什么启发到你我们的升起次第和那个圆满次第这样一个修行。所以就是现在就是要讲，就是讲两句话，就是整个要讲完，讲完这个佛法呢，这是一个不可能的。所以我们今天讲的也就是只是讲一些那么他个人的一个佛法那方面的一个体会和简介。最后就是他就是祝就是不管是你是学什么样的那些什么思想那个什么修什么样的一个宗教。我们就是共同的那些什么目标就是自己为主的所有众生能够这些离苦得乐，所以这个离苦得乐方面有不同的那些什么不同的这样一个看法，但是痛苦就是痛苦，快乐就是快乐，所以每个人就是想那些希望得到快乐，所以那个什么远离就是痛苦，所以他也今天就是同时就是发这个愿。祝所有的众生不管是学哪一个派学哪一个思想人都完全服从完全圆满自己所踏入的这个思想和宗教的这样一个最究竟的思想落实到自己的生活里面，能够利益更多的众生。大家没了学不多的精神第一个学不多的这个但故事这个了呀真的这个主办人别给他同人生的人不知道的可是差有了那他这几个六几个呀但是从这个多少个吗我的系统吧这是兄弟吧这是他这个同人的话这段时间呢三个给聚聚给拿到了那样的这个听这个拿到了看上我们养了的这个尊重的给我们也那么多那这几个六几个呀从这个多少个吗这不对的这段时间下地了，刚上刚上就郑州的宁润那边修建不也那样？他就建完得了，好像讲过钱不钱的，牌都是缺这边找不到。然后这个拿了建完酒店了，等于缺个恐怕这边找，等于建完酒店了，他等于三个靠两年前玩的，缺个这边这边找，等于他就拿到张马的，就是送药吧，他托他妈张马的忙活药的。现在那样，郑州没了这边给他。故事这个呀，感觉他人肉吃不过呢，钱用的怎么了？那他这几个六天这个呀，他都做不上几句话。我是写的不对，他可是呢，这故事主要的年辈给他同龄的太重要了。这个你不得了，他呢，俺做这七六个扛上头了呀，看这几个他没。对对，开始下雨了，那边呢？叔叔让给尊重他，那这个台湾仪器他呢，尊重等这三百亿呢，那送这个多少钱个恐怕的，六天这个住特别有吧？等这几大点个有的是，他开始刚才说说了尊重的人肉个满当百亿呢，我他缺咋什么卡住这那样，这那么咋什么卡住这那样的，他住特别看有嘛的是。他这种人不是男性些呢，叔叔给他搞来的，搞这人肉吃土呗，那呢，我他上街给担些呗，缺点给呢，他家就家他们六天几个拿来，这个做土给我去，我他等着没关系，等有的是。尊者弥勒热巴他，一生就是这样一个圆满的，无上的金刚种子的这样一个佛的果位，这个有什么那些究竟的，意义，这是主要有几个部分，第一个就是说，弥勒热巴他就是终身有这样一个经过上师的这样一个教导，然后他个人的这样一个修行，然后，他就是得到这样一个无上的这样一个佛的果位，所以，第一个就是他已经成了佛，就是他的意义就是这个，怎么，表示他已经成佛，第二个呢，比如说我们这很多的那些经典和序部里面有，就是很明确的有这些表示，除非你是一个高等的这样一个根器，经过很长的这样一个努力，然后专修这个上师的这样一个教法，才可以一生得到这样一个。得到这样一个
金刚种子的果位，不然的话，一般的众生，你多么努力，多么有这样一个多么有智慧，多么有根基，也就是，你没办法一生能成就这样一个无上的这样一个金刚种子的果位。序部里面也讲得很清楚，比如说有有些众生就是付出很大的努力，精进的这很大。遇到很大的一些上师，所以他也只是在你就是往身后这个中印的时候才会有机会得到无上的这样一个金刚种子的这样一个法身的这样一个果位。然后在下等的一些根基，你就是经过很大的这样一个实修的这样一个精进，然后再过那些地那些十七世，就是下一世转世完这些十七世后，才可以得到这样一个无上的才可以圆满成就无上的这样一个金刚种子的这样一个果位。但是尊者弥勒的话，他就是的确是一个高等根基的这样一个弟子，所以他就是遇到这样一个殊胜的这个马尔巴大师这样的那些上师，所以他就是完全服从上师的这样一个教导，去一心一意要去实修的时候，今生就是有成就，有圆满得到这样一个无上的法身的果位。所以这个表示什么呢？这个表示就是说我特别是对于我们就是现代的后世的那些修行人，后世的一些佛门弟子，有起到什么样的作用呢？弥勒佛他尊者一生就是能够得到这样一个佛的果位的，这个他已经证明了。如果你是一个修行人，你自己能够就是要是实修，你能够就是有那些什么精进努力的话，法就是佛陀所讲的法，就是一定有这样一个能力。所以我佛陀所讲的法，就是它就是无虚的，它是一个真言，它是一个最究竟的这样一个什么，这个一个绝对的一个真理。所以只是我们就是自己的修行的方面那些思想准备，或者那些实修的时候就是不够这样一个努力，不够修行而已的。如果你能够修行的话，每一个众生都有这样一个平等的这样一个成佛的机会。所以他就是这样一个证明，就是佛法是一个绝对的真理。依此佛法能够就是绝对你从这个生死轮回里面得到这样一个解脱，这是一个他已经给我们证明了这一观点。不然的话，你自己就是充满了这个贪嗔痴，没有那个精进去实修的话，你遇到多么殊胜的上师，你遇到多么殊胜的法门，你就是没办法解脱的。所以弥勒佛他就是对上师，遇到上师，然后上师所那个开示的这个佛法，他就是没有漏任何一句话。佛那个他的上师所讲的每一句话，他都落实到他那些现实的这样一个实践当中，最后他已经得到这样一个佛的果位。所以这个也就是他已经证明，我们要作为一个修行人，要有一个那个绝对的信心和绝对的实修，才能够得到这个佛的果位。那记了的他那样子参这当的佛给修举全部写下了，给拿了了。这当主办娘娘写下给，他们忙着吧，那里忙着忙着要的。因那样的，他不见任务，今天几个几件的，他这个啥叫规矩？你们给六岁的岁那样，他不见任务几个几件。因那样的，今天给他不见任务的，他不是去了他们，对了的，叔叔拉嘛叔叔给，娘娘写了吧？是那拉嘛叔叔给他，他们忙一辈子，然后在这里忙着忙着要呗这。俺从职工改局的不就下下位，那那两年七月搞了做，朝鲜俺店当，啥拉姆拿着出租，等着两年七个月嘞。他说俺从职工改局给，他玩的对呢，职工改局给土木行业不就下下，那俺店下个月，俺这不现在都到六七年了，来呢，俺店当他拿着出租给我住的不，现在一栋多少年就每年前等着他出个招新，现在拿着出租等着我是他的店员呗。
다 작전 안 되는 생긴 되게 난통하고 지 가르가르해서 나와 내양 안아서 되게 삼십나나 얘는 당고 티고 전부 추억이 탐지게 짜와 장주 있으면 꿈이야 즉 얘는 란류 뇌내 용도를 하여 징구를 인발라 용어시에 토하네 되네 때 대성 상황을 하여 징구를 꿈이야 즉 인시 얘는 되게 된두 반대 라마 구시 모래세 답지 라마 구시 냠냄시 아는데 디디는 세미 조금 사제 전부 다지 신의 하동원도 저게 토는데 전국이 사제 전부 고미야 죽 디젤도 죽어 와시야스 다들 사진 안 됐어 독시열에 전주 젤야다 항상에 띵서 보게 되네 냠도들 체도 보게 요 말도 있네다 가주 공매기 시슈 창나 만으로 봐서 인도다 될야 박자 에 샤야기 고급 상고지 충성 수축이 他主要来这个圣乐金刚的这个圣地这个来去学生来基遍的主要目标就是当时那个为了习修修行修行闭关我们就是对于藏传佛教来讲的话都有那些基本上有四大这样一个教派比如说那个格鲁萨迦还有格局还有那个宁玛派等等有这样一个四大教派基本上从这个四大教派的这个什么基道果方面就是没有什么认可的没有认可的这样一个差别。但是每一个传承都有自己那些不共的一个那个特殊的修行的方法都会有这样一个有稍微不同的。所以对于我们就是藏传佛教每个那个教派的最终究的目标就是要去修行闭关要去成佛利益众生的就是这样一个每一个不管是沙斋格局每一个那个教派的都是最终究的目标就是这样再一次我们这个直贡格局来讲的话它也就是属于一个实修传承的这样一个传承所以我们的那个主要的修行的方法就是有这个五支道大手印和拿罗利法等这样一个一系列的修行的那个顺序这样一个次序所以讲那个讲到这个大手印那个五支道大手印的话我们先要稍微要了解这个什么是五支道五支道大手印里面讲的这些五那些有五个那个法是什么这个要了解所以这个五支道大手印里面第一个就是讲这个菩提心因为这个菩提心是作为一个大乘佛教的那个教育的那些核心这个菩提心就是你是不是一个大乘的那个佛教徒你有没有修这个大乘的佛法主要就是看于你有没有发这个慈心悲心为了如母虚空的众生有没有发这样一个心就是这样然后第二个就是要去自观本尊为什么要自观本尊呢因为自观本尊就是因为我们的本来我们自己的本来的面目就是一个本尊所以那些更加能够明确自己的本性是本尊所以要去修这样一个升起次第和缘起次第的这样一个修行的方法要去自观本尊所以第二个就是这个然后第三就是要修这个上师相应因为为什么要修上师相应所以你要能够得到这样一个殊胜的大手印的境界必须要依此一个具备法上的这样一个上师这样一个合格上师所以你把你的上师观待为这样一个金刚总持无别的这样一个法身所以要去向上师祈请祈求上师得到上师的加持所以这是我们这也叫做我们就是上师相应法然后第五就是主要就是要修这个大手印所以这个大手印它的那些前提就是我们就是直观有两个部分前提下要修这样一个大戒法那个大空法界的这样一个境界叫做大手印所以最后就是要去你所修的这样一个前面的这个四个功德所修的那些功德就是要回向给所有的众生
愿他们就离苦得乐，所以这就是回向。所以前面所说的那些五根内容，所以把它我们这是不共的那些职共的传承，把它称之为五支道大手印。所以这就是我们职共噶举的传承的一个特殊的修行的次序，就是这样。我个人来讲的话，也有修这样一个这些五支道大手印都已经算是圆满，闭关修行已经圆满，但是这方面也就是谈不上什么很甚的这样一个境界和这样一个很甚的体会，但是我绝对相信这个传承就是有一定的加持的这样一个能力，所以我就是踏入这样一个那些实修传承的这样一个道路，所以我相信就是有一定的自相修会得到，已经得到一定的传承的加持。